不是，我不是没有，我等一下，等一下，不是，我说等一下啦，十一郎哦，这个节目他是照三餐在看的哦，而且现在在看赖普，也就是他老婆。这样不行，张宇可以吗？回去可以有交代吗？小孩睡了没有？我们拥抱一下，可以抱一下，是不是？好，恭喜我们的小叶叶伟霆，恭喜有这么好的成绩，谢谢。现在有请有命梁文音往前一步，马上要产生第二届的总冠军，会是谁呢？好。OK， 宣布之前，两位有什么话要对对方说？来，梁文音，如果是你的，分我一半。没有了。我们两个加起来除以二，对分不是更好吗？现在这个舞台上是充满了有卡债的人呐、还有想要赶快存钱的人、办婚礼的，都欢迎来参加比赛，好不好？好。好，马上有请我们的校长宣布今年的总冠军是这个第二届超级星光大道。感谢大家支持，感谢制作单位的辛苦，主持人、各位老师，我们要宣布第二届超级星光大道的第一名。各位非常紧张，他非常值得，分数21.1分，第一名赖明伟。全家人哦，恭喜第二届的总冠军，谢谢赖明伟 Yumi， 谢谢，谢谢，感谢大家，阿妈，哎哎，麦讲啥，哎啊，爱讲啥，啊，谢谢，感谢大家啦，感谢大家，哎，阿哥有无？啊，你阿讲话啊？好，我应该不要讲呀。啊，不要紧呢。哦，就感动的呢。好，尤敏来发表冠军感言。我觉得呢，今天真的很开心，能够从第一次站上这边的舞台，到今天的毕业成果展，我觉得今天是我们星光二班的最开心的一个 party。那可以看到这么多的战友，还有这么多的大家的支持者，还有我的家人，谢谢你们。我要特别谢谢广泽会馆的小朋友们，谢谢你们，你们是永远是我的兄弟，谢谢你们为了我这个演出呢，不辞辛苦的牺牲你们的上班时间，然后还有很多很多时间，谢谢你们，还有阿嬷，谢谢，还有要谢谢我爸爸，今天如果没有我爸爸当初教我弹吉他，我今天不会站在这边。好，
讲几句话好吗？爸爸，谢谢他，谢谢大家，此刻的心情跟大家一样很激动，总是赖明伟永远众望所归，谢谢。好，在这边非常恭喜赖明伟，但是全场的朋友还有电视前面观众朋友别忘了，还有我们的第二名梁文音可以得到300,000元的现金。好的，梁文音请发表得奖感言。谢谢。我终于比完了，然后感觉肩膀上的重担已经卸下来了，然后我要先谢谢评审老师，哎，评审老师，然后还有桃子姐，还有伟忠哥，就是还有所有从百人初选一直到现在始终都陪着我们的后面这些所有的参赛者，还有 Roger 老师也请一起上台好吗？ Roger 老师来给我们梁文音一个拥抱。好的，文音还有话没讲完，继续。然后还要谢谢我的家族，还有从高雄来的姑姑他们，我家族的姐妹，就是看到他们穿一样的衣服，那些都是我们家的女生。然后还有姐姐，还有我弟弟。其实真的很辛苦，在比赛的当中，然后会有很多的压力。可是早在败部复活赛，我已经释怀了。我觉得为什么我要给自己这么大的压力？然后我今天会选《远行》这首歌，因为怎么讲，我觉得在星光大道已经是一个很有安全感的地方，就是像是我们的窝，像我们的巢。那出去以后，比完赛以后，其实我会慌，就是大家可能都分开，然后好，那就充满不安全感。我想梁文音真的有很多的感想，我们毕业典礼可以告诉大家，因为我们节目时间剩90秒。最后我想问你一个问题，这个奖想不想献给已经去世的爸爸妈妈？已经是他们了，爸爸妈妈有什么话要跟他们说吗？我第二名，然后谢谢你们把我生下来，我爱你们，谢谢，谢谢。好的，同时在下周我们有星光毕业典礼，我想在超级星光大道我们真的看到很多感动的故事，不仅是他们的表现，同时呢他们也给了我们许多不同的努力奋斗的过程，还有很多人生的温暖。当然最要谢谢的是所有的观众朋友，谢谢你们要收工了，是发出这样的声音，谢谢你们不离不弃一直陪我们到现在。同时呢，伟忠哥会跟大家预告第三季也非常精彩，是吗？第三季我们扩大为全球华人的选拔大赛超级星光大道，各位这群孩子可不可爱，可爱给我们掌声，谢谢。